Hello， 大家好，我是鞋底。我现在呢已经通过了安检，准备进入到土耳其安卡拉的国父陵，就是凯末尔的陵墓这边来参观一下。先往前走，走上来100多米就可以看到凯末尔的陵墓了，非常大的一个纪念馆，好多人啊。哇，有一个很帅的礼宾。这个确实大，我们游客应该需要在那里排队，然后有序的进入纪念馆参观。我也过去排个队，排了几分钟的队伍，我现在就要跟着人群一起进来了。No photo, no video. OK。哇的妈耶，这里头参观一圈啊，我们是从那边进去的，这样子绕了一圈也从这出来的。这里边就是一些文物的陈列馆，关于这个凯末尔的。我现在想办法看一下，这应该是主馆吧。这个全部都是石头砌的呀，刚才那里边是不让拿相机，只能拿手机拍了几张照片，过会儿发一下。这里边好像是可以录像的。哇，哦，这里是可以录像的，你看大家都在录像。哦，那就是凯末尔的陵墓是吧？
那边是应该是一些领导吧，穿的比较正式的，给这个凯末尔来献花来了吧，我都没看见，太远了看不清，估计拍的都比我看到的多。刚才果然是领导来了，把我们游客都拦着了，现在呢又放开了，大家就可以过来跟凯末尔合个影。是哦，这个石棺里躺着的就是凯末尔。啊，我们作为一个游客就差不多了。凯末尔的陵墓我就算是参观完毕了，出来呢再跟大家聊一聊关于凯末尔。 OK, it's finished. Okay. Afternoon, what do you plan? No plan. No plan? Eat something, walk around. Maybe. Eat something, walk around. It's something. Okay, let's go. Yeah. Are you hungry now? No, not hungry now, but maybe in 1 hour from now. 1 hour later, yeah, okay. Yeah. Okay, let's go. Today, 我跟。No plan. 哦，我想去看一下这个小石。我跟麦克会合了，他也来参观这个凯末尔的陵墓。好，行。哦，我就说这个台阶怎么这么高啊？哎，那人呢？参观完毕。我呢准备出去喽，在出去的路上呢顺便跟大家聊一聊这个凯末尔，就是为什么凯末尔能成为土耳其的国父，而为什么人家又说哎呦这个凯末尔是现代土耳其的这个开创者，就是用了这现代这两个字啊，是吧？我们现在到土耳其来旅行，你呢完全感觉不到这是一个穆斯林的国家，就是不是那么特别特别穆斯林的一个国家，就是女的可以包头巾也可以不包，甚至还可以穿就是特别性感的衣服，甚至就说是年轻的女孩现在你看打个鼻环什么耳环，然后这个嘴唇上也扎个环多得很，然后露个肚脐眼，然后露个大腿，是不是穿丝袜什么的，就夏天了你想穿个比基尼游泳什么的都没有任何问题，就是非常的世俗化，就是特别世俗，就供你选择。然后呢男的你看这个抽烟的也有，喝酒的也有，是吧？因为在很多穆斯林国家我去的，你看你想喝个酒非常难，是吧？就是好不容易搞一点偷偷的喝一点，这就这么一个水平，不是说是你大街上你随便想喝酒就喝酒，什么酒吧什么的多得很，在土耳其有很多。哦，我们这刚好看到了他们一些巡逻的，看一下啊。继续说这个凯末尔，凯末尔呢，他呢是。生于是奥斯曼帝国时期1881年，那个时候呢土耳其就是那时候奥斯曼帝国，它呢还是处于一个非常封建的一个时代，那么还是有就是说苏丹的统治下，然后而且是专制统治。而那个就是凯末尔呢，他呢出生的还是比较好的，他出生呢是一个就是官僚家庭，而从小呢又在这个军事学院上学，就15岁就开始在军事学院学习了，就是一直学习，然后也算是最后毕业以后成为一个青年军官，是吧？而那个时候呢土耳其也需要变革，大家都知道就是说在19世纪末，还有就是18世纪末19世纪初的时候呢，世界其实已经需要变革了，就是西方
就是以这个英国呀、法国呀这样的就是西方为首的这些就是列强吧，因为他们那率先的就是工业革命，这样子的话自个儿的这个国内的这个生产力一下子变得特别强，不管是就是钢材的产量也好，或者是就是先进的科技的也好，就说一下子就把这个时代一下子提高了，科技一下子提高了很多，而很多这个封建国家呢一下就跟不上了呢。而当时的这个奥斯曼帝国呢，它本身又统治的这个疆域又比较大，这个时候西方和奥斯曼帝国的这个就是矛盾啊就此展开了，就又开始了嘛。而那个时候你想就是又涉及到这个奥斯曼帝国统治时期呢，我刚刚说了它的疆域比较大，它很多周边的这些民族呢也不一定服它的统治，所以说呢在撺掇下呢就开始有的就是这边暴乱那边暴乱，反正就是这样子的。而凯莫尔呢他就是处于一个一直在军队任职，然后这边工作一下那边工作一下这样子。而当时呢就是说土耳其呢还是有不少的就是说去过西方，就像这样凯莫尔这样的将领他去过西方，然后感受到了这个就是变革带来的好处，就是觉得哎这个国家确实是OK。这里不让走吗？好，那就走那边。然后就说需要变革一下。这个时候呢有一个政党就出现了，就是土耳其青年党。凯莫尔呢也加入了土耳其青年党，最后呢土耳其青年党确实也成功的就是把这个土耳其的这个就是政权从这个苏丹手里拿过来了，就说已经是可以决定这个就是土耳其的很多的事情了，就这么一个政党。当时呢他们会觉得就是还是有一定的局限性，就觉得哎呀我们这个土耳其就是奥斯曼啊，就是说如果说继续这样子发展下去，就是还是处于一个比较封建的状态的话是不行的，就也是需要变革。但是当时的变革他们变得有点方向也不太对，是吧？他们一战的时候嘛不是德国调遣嘛，最后呢在1914年的时候呢就说土耳其青年党呢他就代表了奥斯曼帝国呢跟这个就是德国签订了这个同盟协议啊，就是1914年8月签的，他11月呢就土耳其就跟这个协约国宣战，就说打吧，你肯定是战败啊，你没办法，你这个科技就不对等，那么实力也不对等，你这个当时的奥斯曼帝国的军队就是还骑着马的，你看那些就是土耳其的军队都骑着马的，人家那都是什么各种装甲各种就是坚船利炮的，是吧？你肯定打不过。最后呢土耳其就是奥斯曼帝国战败，奥斯曼帝国一战败好了，各种协议一签，就是基本上是他统治下的这些领土啊都相继的就是独立，就已经脱离了这个奥斯曼帝国的统治。这个时候这个没办法，必须要有一个就是说得上话又有权力而且能震慑而且有影响力的一个人站出来，然后想办法来解决这个就是说未来的问题。而当时呢你看1915年的时候，有个人本身英法联军呢他们就想攻到这个就是登陆土耳其，就是进攻这个伊斯坦布尔。而那个时候呢土耳其青年党呢又委任的是这个凯莫尔，就是成为19师的这个师长，去在那个加加达尼那边呢去抵挡这个英法联军，就是各种就是协约国的这些军队的进攻，就是、说登陆，而居然成功了，知道吧？就说在里头看到一些照片呢，还有一些就是说就主要宣扬的就是那一两次，就是说那两次阻击战，就是人家准备登陆你阻击他们，结果成功了，对吧？其实在一战的时候呢，也就是奥斯曼帝国能拿得出手的也就是这么一两次战役，而且人家都是人家这个凯莫尔造就的，所以说凯莫尔呢就一下子成为了这个土耳其的英雄，知道吧？什么伊斯坦布尔的保卫者呀，这样子关于各种头衔、荣誉头衔。而在1920年的时候呢，凯莫尔呢就正式的就说在这个安卡拉啊、哦，他搞了一个大国民议会，就宣布就说我们首先啊这个要废除这个苏丹的统治。当时呢是和平交接，就说你苏丹的权力不再有了。对吧？就从此以后呢，土耳其要成为一个民主的国家，对吧？赋予每个人呢投票的权利。OK，I need working. OK. 他在这儿等我呢，我就跟他聊聊天。然后呢，
这段比较长啊，就因为有的时候要一口气聊，你得聊个清楚，对吧？或者是你要是觉得长的话，可以不用听，自个儿去看知识也行。因为我是汇聚了很多的知识点给大家概括的，是吧？就说凯末尔呢，最后在这个就是成立了议会，以他为领导的一个班组，开始正式的呢，就是说是跟一些就是西方国家呢开始谈，就是我们现在你看你这大部分领土都没了，是不是？我们只要保留现在这些土耳其什么样的这样子。你看当时他那个环境真的是很差的，知道吧？如果说不是像凯末尔这样的人来谈的话，根本没法搞。你像我曾经给他说过，土耳其的这个西部就是有希腊，人家希腊在一战以后呢，就把爱琴海95%以上的岛屿全部占住了，就压根就没考虑的就留给你土耳其什么，就是贴着脸，贴着土耳其的这个国境线，贴着脸给你画这个海岸线。所以说十一段线曾经也给他讲过啊，是吧？然后呢，高加索那边亚美尼亚人相对的各种独立也给你画完。然后呢，这底部的叙利亚还有这个库尔德人，就是靠近伊拉克的库尔德人也在给你闹腾，是不是？你哪儿都没法搞，知道吗？最后没办法，各种谈完以后呢，就保留了大概就相对的，就是说现在我们看到的土耳其的这些领土就保留住了。保留住以后呢，他就觉得我们土耳其还是不能继续走这个封建化道路，就是说是政教就是一体，或者是还有什么苏丹呀，又有哈里法呀。他先呢废除了苏丹制度，最后呢紧接着他又废除了这个哈里法的制度。苏丹和哈里法怎么来形容呢？就是说统治者就是苏丹，就是穆斯林国家统治者就是苏丹，就比如说这个国王，是吧？他统治这一块，他是这个地方的国王，他就是苏丹，明白？而这整个这一个大一片的这一个区域呢，这个就是宗教领袖呢就叫哈里法，他呢是一步一步的把这个什么苏丹呀、哈里法呀全部都给除掉的，明白？他在那边，我们继续往那边外面走，然后紧接着他呢又开始研究，就说哎，去除了这个封建统治，是不是？然后呢我们又要发展现代化，从这个穿衣风格开始搞。所以说你看这个凯末尔的这些照片呢，什么样子他都没有说是穿他们的就是穆斯林的服饰，他都是穿的西服。他鼓励大家就说我们要改变，要穿西装，然后女生的话就说不需要就说是像搞的传统服饰那样子的，而且要土耳其现代化。最有意思的就是在这个1934年的时候吧，就土耳其这个议会就授予了这个凯末尔就是这个叫一个国父的一个称号，因为他当时已经老了都不行了，就是生病，最后在1938年他逝世的时候呢，就算是终其一生吧，然后总算是把这个土耳其呢走向了划定好了道路。因为当时的土耳其还没有说是完全走向一个就特别现代化世俗化的一个道路，他只是说是你们一定要跟着我凯末尔就是给土耳其安定好的这个线路走，不要走岔了，就问题就不大。而谁能就是保护这个就是凯末尔的这个就是成果，或者保护这个就是支持凯末尔的这个世俗化这个道路呢，就是土耳其军队，是吧？就是说他给那个，因为他一直是在军队任职，所以说他也给军队就是说传达的意志，就是说不管是谁接任的总统，他一定要坚定的支持土耳其的现代化，不能让土耳其再走向就是说宗教化，一定要现代化开放的土耳其。所以说这几十年，虽然说你看1938年他去世到现在2021年啊，这是大小一百年了，应该算是。期间呢，其实也有土耳其的总理或者是总统啊，就是试图的想重走老路，就是说，哎，我们土耳其是不是要就是往这个宗教化那边靠？结果呢，弄不好就会被军队直接性叛变，就是军队立马就会把这个当时的可能总统或者总理直接抓住以后审判，对吧？但是这有一个人是成功了，就是军队准备就是继续按照凯末尔的这个意志在走，结果呢还是军队被推翻了。这个人呢大家都知道，就是现任的总统，就是土耳其的埃尔多安，他算是成功了。但是呢现在这个就是
土耳其的大方向呢还是处于一个现代化世俗化，就是老百姓是根本不会说是往这个就是穆斯林化那边多靠拢一样的，你在大街上可以看得到的，就是老百姓已经是习惯了这样的一个状态了。你要说是让老百姓再回到就是说那种特别宗教的话，就像那个就是说阿拉伯呀或者伊朗呀这样的就是特宗教化的国家的话，老百姓也不太愿意，知道吧？就这么一个啊，一口气跟大家能聊十几分钟，知道吧？哎 ，Michael 呢？啊，好了，我跟 Michael 去吃个中午饭，反正就是跟大家随便聊聊天。本身是想说个五六分钟的，没想到一下子话匣子打开了，守不住啊。主要是脑子里东西太多，知道吧？我就说像我这样的，我去等一下 Michael。像我这样的，要是等我回国啊，有机会开个直播，从这个盘古开天辟地跟大家聊。反正每个国家呢去完以后呢，我都蛮感兴趣他们的历史啊什么的乱七八糟的，就是都挺感兴趣的。有机会跟大家在这个国内直播间见，就这样子，拜拜。